讲到这当家的陪伴，将有可能在过程当中来使性地起冤家。因为这大文馆结合着出版社、也个作家，甚至是医生，做伙来写一本或者照顾者的册，叫做《互照顾者的文学书园》，希望透过这文字文学来陪伴照顾者。上尾一届去病院看阿伯，伊已经软烧烧，摕伫眠床顶啊。 这是收伫互照顾者文学书园的这本册内底的一篇内容。这本册是台文馆和出版社、作家和医生合作斗阵出的，有12个作家、21篇文章。对知影时代破病艰苦开始，到双方关系改变，到后壁要走进前人生消失，分三个单元写出照顾者的心情。大家在阅读这3个单元，你会发现它是以一个脉络跟一个文气在流动的，它是一本很美的书。 所以，即便你不是照护者，你把它当成一般的文集来看，你也会觉得它是很好看的。台文馆希望透过文学的温度和文字的力量来陪伴照顾者，也因为注重语言的多元性，所以伫册内底有收台语、客语和华语的有声册，会当读嘛会当用听的，还有加一本日志，让读者会当写出心情。看到你有感的那一段话，你就抄写。 你写下来就产生共感。那在这里面，我们还考虑到语言的多样性跟多元性，所以这里面除了华语之外，有台语、有客语。因应台湾进入超高龄社会，真侪家庭爱面对长期照顾时代的工课。台文馆讲，这是一本要陪伴照顾者的册。照顾的过程中，辛苦、无助、冤家、惊吓，拢是会拄到的代志。 也希望这本册会当让照顾者有一个休喘的空间。记者陈心彤、谢桂林台北报道。